眼神可以刀死人的这只猫咪，它每天都在生胖气，对铲屎官是各种的不满意。猫咪的名字叫羞羞，许多网友都有它的表情包。小崽只斜眼一瞪，杀气腾腾，他看铲屎官都不用转头。这天羞羞妈以为他睡着了，结果他躺在沙发上斜眼瞪了铲屎官1个小时。而令他生气的原因是铲屎官送他的新年礼物，原本以为是足金999，结果却是老铁666。你别看羞羞的个头不大，但他的脾气可不小。原本追剧看得正起劲，可铲屎官不小心把电视按到了，羞羞那刀人的眼神立马朝铲屎官飞来。小崽只不愿洗澡，主人拉他会生气，铲屎官回家晚了他也会生气。铲屎官玩手机，无聊的羞羞见主人一直没理自己，刀人的眼神透着一股寒意。总之只要铲屎官不对，他就会生胖气，用眼神杀死你。铲屎官出门忘了喂猫粮，回家看到羞羞气鼓鼓的样子，就连胡子都气歪了，上一秒还人畜无害，下一秒翻脸比翻书还快。撸猫的铲屎官只是拍了一下他的脑袋，小家伙立马就变脸。用网友的话来说，这只矮脚蓝金猫10斤的重量，有9斤的反骨。在羞羞过生日的时候，铲屎官送了他一顶绿帽子，小崽只强压着自己的愤怒。可这还没完，铲屎官练字的时候不仅用羞羞的尾巴当毛笔，还用猫爪子盖个章。不仅如此，写完还要让他读哈基米，气得羞羞躲到角落里生胖气，斜眼瞪死你。这天主人喝多了，不仅吐到羞羞的身上，还让羞羞打电话给领导请假。一脸茫然的羞羞差点烧掉了 CPU。 一觉醒来的铲屎官只见羞羞坐在旁边吹胡子瞪眼。铲屎官看恐怖片，吓得用羞羞挡住脸，小东西只是给了一个眼神，让铲屎官自己去体会。但让羞羞最生气的是，铲屎官捡了2条狗回来。原来猫讨厌狗是有原因的，尽管羞羞百般的忍让，可还是没能逃脱久处必扎的铁律。嫌弃他吃得多的铲屎官居然让他出卖色相挣钱，气得羞羞用眼神杀死你。在主人发布的800多条视频里，其中的700多条都是羞羞想用眼神杀死主人，但每次只要拿出他最爱的零食，羞羞就马上被哄好。你看他抱着主人胳膊睡觉的样子十分可爱，耳朵一动一动的伸懒腰，把人的心都萌化了。这样一只喜欢刀人还爱生胖气的小猫咪，你爱了吗？